你薪水领多少？回血汗钱，杨先生寻法律途径。你知道怎么帮员工投保才是对的吗？这边跟大家说明，没帮员工投保劳健保或高薪低报，雇主会有4大风险，其中又以最后一个最为严重。第一，劳健保局罚款，其中劳保罚款是最常见也罚得最重，罚款金额可能超过50万元。第二，员工所能请领的相关给付，包含劳工退休金6%、老年给付、伤病给付、失业给付、生育给付、育婴留职停薪津贴。这些给付的差额，员工通通都可以跟雇主请求赔偿。第三，因为没帮员工投保或高薪低报，显然有违反劳动法令的问题，员工可以依照劳基法第14条跟雇主请求终止雇佣关系，并要求雇主给付资遣费、非自愿离职证明等。第四，雇主会因此受到刑事告诉，包含伪造文书或诈欺罪，一般会有2个月到5个月的刑事判决确定。假如想要知道更多，记得关注我，点选以下的连结。